大家好，我是学良，今天为大家介绍的肖邦 LUC All-in-One。 那 LUC 这系列可以算是肖邦这个复杂功能的一个最高成就。它最早2007年开始呢，它的名字呢 LUC 这系列呢，它就是源自于创办人 Louis Ulis 肖邦先生之名，因此它的这个系列它就赋予它非常强烈的企图心，不断挑战各种复杂功能。那包含我在前阵子不久前介绍过的那个三问表，我觉得那个算是近期我听过最厉害的一款三问，大家有兴趣可以去找它的影片来看。那这一次的 All-in-One 呢，当然它你光听这个名字就知道它企图心非常大，把14项复杂功能呢全部挤在同一款腕表同一个机芯之中，这是一个非常大的挑战。但是它做的怎么样呢？做的非常好。那怎么说呢？我们看一下它的这个，你可以看到从它的正面来看，你可以看到几个功能日月星这个它的陀飞轮等等。因为所谓的万年历呢，就是说它是可以呢很容易的去判断所谓的大月小月，包含平年闰年的28、29天。那而且呢显示在这个上面呢，它都非常的清晰的易读。像左边呢它是这个星期以及它的24小时制的显示，右边呢则是月份以及闰年1234这个闰年显示。而最醒目的当然就是12点钟方向这个大日期它是以这个数位双显示的方式来显示两个数字，十位数跟个位数。而6点钟方向呢则是一个体积呢也算是蛮庞大的一个陀飞轮而且你可以看到它是做了，你可以看到它螺旋的框架，我觉得造型也是蛮特别的那带有一个时间这个小秒针的一个指示那最值得一提的是，你可以看到这么复杂的这些资讯呢，它都做了一个很好的配置，很容易就可以分辨每一个时间资讯那而且它的这些细节的打磨处理真的做得非常漂亮，像这些键形的指针、键形的时标以及它的这个表桥这个面盘的这个放射纹从大日期往外放射的这个放射纹，外面的轨道标等等都做得非常的讲究细致那另外表背部分呢，它则有你可以看到还有很多复杂功能坐在后面包含轨道式的月相这个所谓轨道式月相，就是它除了月相的阴晴圆缺之外呢，它还会在这个天空进行这个所谓的公转有点类似这个星象盘的概念不过它是主要是月相的显示为主。不过现在因为刚好是在月初所以没有办法看到这个月亮出来的样子这个大家可能要自己想象一下，因为这么复杂的表位不好意思去调教它让大家只看一下这个感觉那另外它还有日升日落，就是在左边是日升时间5、6、7、8早上的时间，那右边是左边的部分是日落，就是太阳下山黄昏的时间那通常这种时间的设定都是跟这个观星或者观赏星象天文功能有一些连结的那左上角的部分是时间等式，它通常也是跟观星有一些关系因为它最主要的目的是显示所谓的真太阳时那真太阳时跟一般我们用的时间到底有什么不一样一般我们用的时间叫做平均太阳时，也就是把一年365天这个做平均，然后去算一个这个平均的数字但事实上每一天的长度呢，它是会随着春夏秋冬四季不一样那这个怎么样去计算真太阳时呢？它就提供了一个这个零这个正15到负15这个之间去做加减比如说现在的时间在负15，你只要把现在的时间减掉15分钟，就是现在它真正太阳时的位置那另外右边还有什么呢 Day and Night 日夜显示，12点钟方向它有动力储存显示。这边非常值得一提的是，因为呢它具有四个发条盒，所以它动力储存呢是达到7天170个小时，超过7天所以等于是这个是也算是在业界少见的一个非常长动力的一个复杂功能的机芯那它的调教呢，除了它的分钟呢它是用这个龙头来调教之外呢，它其他的日月星期月相都是以这个隐藏式的按钮坐在这个四周必须要用调整棒来做这个调教那它这今年推出的是一个全新的版本是一个 18K 玫瑰金那最早它是在2010年的时候推出的那今年是玫瑰金的版本。那2011年的时候，事实上它是这个品牌150周年的创业之作也算是一个非常值得纪念的一个复杂功能。那今年这个玫瑰金呢，它全球也就总共限量10支而已因为数量非常有限因为组装这么复杂的功能，其实在我相信在
整个制表厂应该没有几个人可以做得到了，所以产量当然是非常少的。而且它还经过了这个瑞士天文台 COSC 跟日内瓦印记的双认证啊。那它的定价呢，则是在台币13,067,000啊。那算是当然是非常顶级啊，殿堂级的一个复杂功能的显示啊。所以今天帮大家介绍的啊，这个 LUC All in One 可以算是啊，肖邦在复杂功能的制表上的一个最高成就。那而且值得一提，你可以看到它尺寸其实并不是特别的大，不会太厚重啊。以这样复杂功能来讲，做这么多功能，那在一个机芯，在一个表壳之中呢，做这么的，也不能算纤薄，但是至少它尺寸是控制在一个容易佩戴的一个尺寸，这个也是非常不容易做到的。